你这个人间四月天怎么了？大家说那个整颗心是惶惶不安，地牛在翻身，风雨在狂暴，大雪也纷飞，四月耶，已经都要进入了夏天了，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天气形态呢？其实我觉得这摆明就是极端气候大自然的反扑哦。大家看一下广州、福建，大家知道广州不就是暴雨成灾吗？但现在因为对流太过于旺盛了，雷雨包，好、哦。结果出现什么？这个砸下来的是冰雹啊！你知道，其实我当时看这画面我也吓一跳，因为一般冰雹要么乒乓球大，要么鸡蛋大，可是它砸下来的竟然已经是跟棒球一样大了。所以你看它刚砸到陆地上，有的地方柏油铺比较薄的还有凹洞啊，那汽车挡风玻璃碎裂，玻璃碎裂那个都已经是不在话下了。这是人家看，这看起来像是屋顶吧？哈，就它打下来有没有？它让你知道那个打下来的威力。我刚看到有一颗。那感觉好像是这个叫做轰炸，你知道吗？这就是轰炸了，对，就是很小型的炮弹一样。对，好，那结果有人就把它捡起来，说到底有多大？不然为什么威力那么强？就一捡起来，你看那手上握的，那比拳头大、啊，比拳头大，他还拿去量多重、欸？哎，这会砸死人的。250公克，250公克相当于我这个旗舰手机一样重啊！你拿这个从天空中掉下来，像 KK 看了、啊，难怪会受伤啊，安全帽都被砸破啊。好，那他们说冰雹像炸弹，还有另外一个自然现象让你看了触目惊心，掉到河里。你知道那河，大家看，其实我刚刚应该先溅起的那个水花，我刚应该先不要讲是掉什么，你可能就以为上旁边是不是有落石塌方土石流，然后那个滚下来，就不是，通通都是冰雹。那其实这条河啊，之前的画面是本来还有人在旁边，赶快绕跑啊，不然真的会被砸死啊。好，刚说地流旺盛。雷雨包，那冷热空气一交流会炫呢、欸，龙卷风出现。广州的龙卷风，很多人年轻一辈，他在广州没看过这么强龙卷风，三级耶、欸。好，结果呢？怎么伴随火花、欸？你看到画面，他们在拍的人，每个人几乎他们的喃喃自语都一样，说这龙卷风怎么那么强？那个感觉，那是下午三点哦，下午三点哦，感觉整个就是被黑夜笼罩。为什么会有火花在画面当中呢？因为龙卷风它在卷嘛，那三级很强嘛，它卷起了很多这些残骸，残骸再去打到了电塔，所以它一共打到了四次。你看它当初打第一次的时候是先冒出红色的，他们就以为说是哪边发生爆炸，可是后来因为看到第二次有白色的强光，火花。好，你等一下看哦。第三次打到的时候，白色的强光，好，所以后来他们就知道啊，那一定是电力设施，果然是电塔。一共打四次，拍摄者一直哀哀叫，因为很害怕嘛。不止，你说除了这个我们说龙卷风把高压电塔给弄出爆炸之外，还有附近的厂房，因为它是在这个中落台那边，那边有很多的工厂，那工厂的铁皮整个被掀飞啊，然后呢，这个。我们说的车间有一个纺织厂的车间的女工就讲，她说我当时整个人差点屋顶掀飞之后被卷上天。我们来看看灾情如何，好多车子被那个，因为屋顶有时候都有铁皮屋嘛，好，厂房有些是铁皮屋嘛，铁皮砸下来，你看看一排车在那棒一下，全部变汽车坟场，是不是很惨？龙卷风的威力，也许我们在台湾不一定见识到，广州人说他也没看过三级，实在太恐怖。现在看到的是连续被肆虐将近半个月的广东，广东现在水深火热，我们不能只是看热闹。为什么？观众朋友，今天晚上开始来告诉大家，梅雨封面一步一步进逼台湾，当它凌空照顶的时候，防灾我们也可不能掉以轻心、欸、是，刚刚所提到还有福建，福建也暴雨，这暴雨啊，真的是从三月下到现在，结果各地出现灾情，但问题是。为什么政府好像没有做好停班停课的准备？来，这是在莆田，画面红框圈住是有个小女孩，她在洪流当中载浮载沉，还好有几位热心的民众把她救起来。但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原来是她的奶奶，23号的时候要接，就接画面中这位小一的小女孩放学，就当时呢市区整个淹大水，然后他们走着回家路上踏空掉到了水沟，就整个人失去重心，就被洪流冲走。奶奶至今仍然下落不明，希望能够最后有奇迹传出。但是为什么现在中国大陆的暴雨成灾，有人却还要准备穿冬天的衣服？真是南北气候差异很大，两样情呢？河北下雪了，5月5号国历，5月5号是立夏，就代表夏天准备要来了。
怎么我现在看到河北会是这个这样倾向呢？你知道连河北的民众都这么说，他说我夏天衣服都准备好了啊，怎么现在给我负零下负二度？哦，这雪还不是下得很小哦，刚刚一看一公尺深。好，镜头挪到内蒙古，内蒙古说你们下雪算什么？我这边不只是地上积雪，我整个山都是雪，我甚至下雪下到部分地方直接停班停课，这不就是极端吗？再极端，可能也看不到极端到火药库会爆炸，怎么可能极端气候火药库爆炸？柬埔寨就发生了，柬埔寨它、哦，你看。这个爆炸的过程还被可能是监视器拍摄下来，这个是人为吧？要不然这个也能牵扯极端天气？对，我刚刚这样讲，大家一乍听也是觉得很莫名其妙。没有，就后来真的军方柬埔寨军方回应，他说当天他们的温度高达39度，那么热才四月。那就像你也当过兵，火药库里的温度可能会更高，因为很闷热。哦、是，就他就说所以造成爆炸。20个士兵死亡，哎，高温造成火药库自燃，变成了最恐怖的灾后现场啊！他哪想得到说他殉职是因为天气太热？好，那讲到刚刚广州龙卷风，其实真正龙卷风最肆虐的地方，首推美国当仁不让。可是美国这次龙卷风肆虐，席卷5个州，内布拉斯加、爱荷华、堪萨斯，这个画面是在内布拉斯加拍到的，有一个拍摄的民众，他边喊，他边惊叫。他看到那个龙卷风不断的在那里卷卷卷卷，所经之处所有的仓储、仓库、农庄、靠体处全部毁于一旦，60个龙卷风报告。所以有人说，光是这惊天动地的四月，极端气候声音现象、大自然反扑，会不会其实才刚开要开始呢？现在我们遭逢疫情之外呢，整个地球陷入了水深火热。你来看西欧，包含德国在内。遭遇史上最严厉的洪灾，180条人命，天坑走山血本无归。这什么？刚刚出场的保时捷变成了水上漂了。炙烧是眼皮子底下另外一个世界。你看到广东这么惊人的高温，居然融化了柏油，哎，柏油路居然高到热到把这个人的拖鞋整个给融烂了。最后呢，他脱下了。这样的鞋子忍痛几十度的高温就这么飙过去，中博来告诉我们这是什么情况啊？哇、哦，这情况叫做一个地球两个世界啊、哦！你绝对想不到，在全世界饱受疫情重创的同时，欧洲最强国家德国现在连他的总理呢，都直接在灾区说出一句话，叫做“现在怎么会有这么可怕、超乎想象的暴雨、以暴洪，以及我们讲的极端气候？”来，先把镜头看到他们艾佛尔山区有个叫苏尔德村，你看我所说的暴雨、暴洪，我其实不用用多余的词汇去形容梅克尔内心的恐惧，你光看这画面就知道，你这水如果不等它自然的分流而退，它永远就是把所有灾民的这些居住区域值钱的东西全部带走。是，但身外之物还算好事。我引用一段梅克尔在现场他的反应，他问灾民：“你们的饮用水够吗？你们的这个目前抢救的状况 OK 吗？消防人员精神充足吗？”他在问哦。问完毕，大家现场鸦雀无声，只有一个消防队员突然回他，他说：“报告总理，我们有一名消防人员已经丧命了。”哦，这时候梅克尔才回到我刚刚语重心长的讲：“这个天灾太恐怖，超出现实想象。”好，姑且不论现在已经数百人罹难，数万人无家可归。画面带你去看更可怕的，就是人当然，毕竟我们讲的铁包肉包铁叫车子嘛，对不对？那你人受到车子的保护，但你如果连车子都自身难保，当然人会这个被灾难所夺走性命。这个是什么画面？这个消防车已经变成水上漂啊！它不是失控，它是整辆车已经没有动力，因为可能在被水泡过之后熄火，然后刚刚在那边一路飘，然后飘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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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这边前面到这个我们讲的比较浅的地方，它才脱困而出。所以你现在连消防车在经过这些洪水泛滥的区域，很可能都会因为被水导致车子失控，那何况是车上的人呢？我们讲到了西欧，
西欧的这一场可以说历来史诗级的浩劫洪灾啊，雨在下，洪水在猛灌，已经夺走了超过180条人命。在灾难的最现场，刚刚只是水而已，居然现出了这个大地要吞掉整个世界的恐怖景象了。对，那如果说你一旦失控，这时候怎么办？你看有一段非常惊险的画面，消防员呢在水里面载浮载沉，来，他现在从上面冲下来了。如果没有人救他，很可能就会成为刚刚我们所说的第二个死亡的消防人员。还好，就到了这一段的时候，热心的民众赶快把他给捞起。你看，这是多么惊险的画面！哇，要是没有捞，就一路冲到下游去了。对，而他就是我们所说的东西目前欧洲最强的国家所面临的惨况——德国。那我把镜头带到另外一个地方，是德国的阿尔夫特施塔特这个地区，它发生因为暴雨暴洪导致夜山啊、北坎啊啦、走山了，整个天崩崩出一个，整个山崩崩出一个天坑。大家看这个整个，你刚刚看到那个洞有没有？那本来是一座山，那因为山它整个它的土石流坍塌一直往下掉，所以就直接往下塌陷，形成一个巨大的天坑。所以找不到我们来看这张照片。这张照片告诉你什么？它的落差居然出现这么大的落差，没有错，断崖式的切蛋糕，哎，对，连媒体自己德国记者都吓到说，这是百年一见呐、啊！德国知名的汽车商 Porsche， 保时捷，它某个交车中心竟然出现下面这个令人难人心碎的画面，为什么？992保时捷当家跑车，这个有没有啊？Macan，还有凯宴 Coupe。这些每一台车在台湾拢是300,000-1,000,000的，看到没？连膜都没有撕掉，因为交车中心的车还没交出去，全部泡汤。梅克怎么会不语重心长的说：“我找不到词汇形容这个恐怖的洪水。”你能想象吗？这个是欧陆最富庶的地方，当他们逐步在拼解封，事实上也已经走上解封道路的时候，居然来了这个天灾地变。我们要讲，不只有在欧陆，亚洲也得提防。居然整个亚洲陆陆续续的越来越多国家被水扁啊！没错，这水扁的不是只有刚刚看到的西欧、印度、中国大陆。先看印度，而且这画面是他们的第一大城，不是偏远的乡镇。孟买出现了同样像刚刚德国一样的这种洪水带走人、洪水带走财产、洪水破坏家园的恐怖画面，而且这休特德的画面就发生在昨天而已哦，代表这个雨还在下哦。好，北京市区现在地铁整个都下瀑布了，什么？灌，这个是他们的地铁？哎，对，这是他们的地铁。好，首都哦。好，再来，我们把镜头挪到湖北去，在湖北啊，出现了一个奇景，就是你看到有两个人啊，他们呢在竹筏上面，两三个人吧，啊，目前这样看，在竹筏上面划船，不，为什么要划船？很有古意也，诗情画意。我知道各位会说啊，就积水，积水当然要划船，不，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这洪水、雨水暴涨之后，他在公司，他本来受困在公司，但是他却跟别人讲，我再怎么样都一定要回家，所以他就立刻自制了一个竹筏，然后问谁想要搭船票的，通通上来，就这样子划着竹筏回家。那我刚刚不是开头有讲到说，因为大陆是真的极端气候的一个代表性国家吗？是。你刚看到都是暴雨，就湿到不行嘛。广东却是干到不行，热到不行。这画面啊，我那时候看，我真为这位老兄担忧啊，因为他沥青在高温之下融化，鞋子就他可能是穿那种夹脚拖凉鞋，可能是塑胶材质，也跟着融化了。点嘛嘎凉掉卡。好，这种画面你会说啊，我看过不稀奇，但稀奇的是下面呐、啊，那就代表这温度很高。他老兄竟然直接把鞋子脱了，赤脚丫，然后踏在那滚烫的沥青上走过去。这个是没有选择的选择，不然你难道要站在那滚烫的柏油定在那个地方吗？是，所以你觉得大陆是不是我讲的真的是一个世界？然后两个不同的气候，你看一个是极湿，一个是极干。但等一下会有个国家跟你抗议，他说我比你更极端。美利坚的水深火热，在他们，我就像是跟病毒交棒一样，接连肆虐着这个国家，这里的人民啊。报告去一下，为何我说美国会比大陆说我更极端？先带大家去看，一样是被暴雨暴洪肆虐的
美国东北部地区，所以你现在看到这些人口密集的精华区，尤其包括纽约市，它的灾情会如此严重，来自于它的雨量是目前美国七月史上最高的雨量。各位看这个画面，你相信这是纽约地铁吗？你看看地铁列车从旁边月台经过，结果它是直接在河水上漂一样。然后那位老兄、那位老先生，他想要搭列车，列车根本没办法让他上车啊，整个都泡在水里。那老兄连站也站不稳，列车自己也自身难保。这是纽约地铁现在你所看到的现象、啊，真很难想象哎、欸。如果他滑下去的话，哎。列车会碾过它，哎，对。可是为何我刚讲美国真的是超级极端气候的代表性啊？因为你刚看到也是嘛，水多到不行嘛。但我把镜头从东岸拉到西岸去，从奥勒冈州一路烧的野火，现在已经烧到它跟加州之间的边界了。这场野火，我为什么要特别提？不是只是想要强调极端而已，我想强调是这是美国目前史上最大的一场野火。这样子烧，你会说附近没有人烟，还好。但你有想过，它没有人烟，有尘烟呐。对，大火这样不断的烧，它现在整个包括它的烟雾悬浮粒子跟它的尘螨，还有我们讲的就是粉尘，一路往上烧，烧烧烧，有的甚至已经到了大气层的高度喽。结果呢，在由气流，我们讲上升气流，一路把它这样带带带带带。各位，你知道现在他们的这个专家讲？很可能这个粉尘空气污染会带到哪里去？带到哪里？带到纽约市？不会吧？真的，我看加州的污，这整个粉尘呢？这一场大火已经烧出很多记录，包括它是目前美国史上最大的野火，还有烧的面积已经来到22万到24万英亩，这多大？观众朋友，这差不多是13万个足球场大，等于比一个纽约市还大。再加上我刚刚所说，可能还会出现后遗症，就是粉尘飘到东岸的精华区。但是这一切的一切，观众朋友眼睛就知道，这就是气候浩劫，这就是生态浩劫。美国有一个湖，它是目前西半球最大的咸水湖，但抱歉，很可能以后会消失。画面当中看到的是位于美国犹他州，有美国死海之称的大盐湖，因为它里头海藻生态的关系，导致这个湖被一分为二，所以有一种天使湖的美称。它是美国的美景之一，很多人结婚都会去这里拍。但是我在讲话的同时，这个湖已经在消失当中。这个最美丽的湖正在死去，因为气候变迁，因为地球暖化，因为现在目前极度的干燥，湖水蒸发导致这个湖快不见，已经生。我们看到的都是它那些深褐色的那些土壤。你刚刚给我看到的一整片红色，非常温柔的颜色，现在变这样啊 ，Lobo 啊！而且最可怕的是生态浩劫，因为他们说有300万只鸟类栖息在这。美国有名的鸟鹈鹕鸟有听过，在这边他们的栖息地现在可能都会没了。你说是不是回应到我讲的一个地球两个世界？强震余震不断，观众朋友真的要提高警觉，还没完哦。从明天开始，我们更要严防风雨。强劲的封面云雨大军就在今天晚上要压境了，雷雨包已经在北台湾的上空排排站，千万千万千万要提高警觉。会很恐怖吗？真的恐怖。你看这画面在哪里？这在广东，他们已经早一步陷入了水深火热了。这面临的是百年一遇的暴雨，来袭前居然瞬间天空一秒黑掉，动物集体狂奔，那是多恐怖的场景啊！俊安哥，昨天在花莲发生地震之后，大家想说，哎，昨天一个晚上83次余震不断，就没想到头抬起来往天空一看，对哦，那雷雨交加，还是天空闪个不停，哔哔叭叭，哔哔叭叭，又闪电，出什么大事了？哦，这个是不是跟地震有关？天有异象？是，没有啦，各位，偶灰偶灰，我跟你讲，不是，是雷雨包来到了北台湾的附近，要下雨了。而且这个雷雨包呢，是从整个中国呢，就我们讲广东一带呢，一路延伸到台湾，所以在双北地区呢，才会刚好是巧合，一边发生的地震，而天空一片雷霆大作，在未来呢，包括从周五到礼拜日会有一个，各位你仔细看一下，他们讲这个叫做红暴。
为什么叫红暴？代表会有大幅度的降雨呢，直接呢在各地频频降落。所以他们讲说，很有可能在地震过后，整个土石会产生松落的状况。如果这时候来了大雨，请各位一定要严防相关有可能产生的意外跟危害。复合式的灾难变成一个非常恐怖的螺旋，相互牵引。哎，哇 ，combo， 你来看看广东，早我们一步水深火热了。对，因为现在广东发生一个状况，他们讲说，哎，这个叫百年一遇。为什么叫百年一遇？一样是遇到雷雨暴。各位，你仔细看一下，这个完全已经成为水乡泽国，而且呢，所到之处呢，不是风就是雨，不然就是风雨交加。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呢，他们在珠江的地方呢，总共有44条河，结果现在每一个地方都已经超出警戒，甚至你看这台车子直接被吹的这个东倒西歪，而现场呢，有如泥石流一样。但最为特别的场景是什么？一样也是位在天空，他们就讲雷雨暴有个特性，只要我的所到之处一秒即眼黑。什么意思？就是说原本天空可能还是一片晴朗，可当雷雨暴飘过来的时候，各位，你有没有仔细看到它每一个画面的上方天空都是什么颜色的？绿绿的，哎，都是绿色的。你说雨轩，这什么情况？绿云罩顶？不是，是因为雷雨暴的云层过后，导致说连太阳光都没有办法轻易的穿透，是只有蓝光能够过去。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才会导致全部每天原本呢是大太阳，突然间飘过来一片乌云罩顶之后变成绿色，而紧接而来的就是雷暴雨来袭。好，您刚刚提到了那个天空瞬间一秒黑掉，下面在原本好好生活移动的动物如何整个狂躁起来，让你觉得世界末日就在眼前？对，没有错，因为人哦，他可以对于天文地理呢有所认知，大家有所预警，知道说啊，这是天要下雨。嗯、但是对于动物来讲，他只看到说，哎，而唔丢，佮平常心唔丢，平常应该是白天我要吃草的时候，怎么突然间乌云罩顶了？啊，豆芽，你知道不？所以你看广东动物园呢发现一个状况。长颈鹿啊，斑马啊，每个都哎，照干了不会，照干了不会。但是我们在招杯都招个都尾停，为什么？因为他就觉得不对啊，不是现在是白天，我们出来全家来吃草的时间吗？是。这么突然间，这个一片乌漆抹黑的，当然吓到惊慌失措，到处逃跑。但我们讲，除了动物受惊之外呢，现在大家还发现一个奇迹，这个是连人看了都会惊讶的。各位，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广州塔，那广州塔，各位它在什么？接闪电。所以他们讲的，在一个小时内这样1、2、3、4、5、6不断的接的这个雷电，因为当然是属于这种我们讲的暴雨以及加上雷霆万钧的状况之下呢，自然而然会找最高处的地方去接。那他们最担心是什么呢？广州居民说，哎，阿联问的广州塔盖派提不？不会，各位不用担心。为什么？因为他本来就有做好这种高塔的这种接电设备了。但另外一个这个地方则非常值得担心，为什么？因为同样是在广东，有一个地方呢叫做文峰塔。各位，我们带你直接看到这个画面，你看说，哎，宇轩，这是什么？怎么一片汪洋？不是这样子，因为各位啊，它文峰塔所在的那个村庄呢，整个村庄都已经遭到灭顶，而灭顶是因为文峰塔它的挑高比较高的关系。所以各位，你仔细看到。哎，这不是原本不是长这样，原本是一片绿草如茵绿地哦。右边是它原来水淹前的样子哦。对，俊阳哥，你要仔细看，然后右边原本那边什么？这全部一片片，通通都是农田，对，还有房子。原本是这个一户户，我们讲安居乐业的所在，结果没有想到，你下一刻因为这种雷雨暴的关系呢，通通变成了水乡泽国。所以他们讲另外一个地方哦，在广东的这种江南村哦。更惨，为什么？因为它原本是三面环水，结果没有想到的就是你刚刚看那个画面，瞬间洪水来之后，通通淹成一片。各位，他们说这变成是水下迷宫，为什么会这样形容？因为有些是田，有些是房子，有些是乡间小路，但全部沉在水底下之后，变成了根本连看也看不见。导播，我们来看这张图，看的实在让人触目惊心。这个是从前，有没有看那个水这样蜿蜒而过？这个绿地好漂亮啊！这个地方的绿地已经泡了很多水了。这绿地已经失守了，全部都黄澄澄的江水了。对，原本呢，这个叫做依山傍水，原本你看哦，这个是临水的一个漂亮的圆形陆地，结果没有想到淹没之后呢，这个东西你原本还看得出来一个圆形，就最后面只剩下什么？除了这一座塔之外呢，就是一些我们讲零星的比较高处的丘陵区，还有办法用肉眼看见。那你不禁想问，那请问一下这些居民的身家财产怎么出来呀、啊？怎么办啊？所以他们当时呢，广东已经撤离了。各位，到目前为止，大概高达13万的居民通通撤离。但各位，我们讲完广东啊，还是有一些有中国人哦。我跟你讲、啊。
冒险泛滥的精神呢，非常的厉害。为什么会这样讲呢？一般人家看到大水，绝对是闪得远远的，就没有。各位，这根本就是比亚迪最好的宣传。为什么？因为比亚迪的仰望 U 8呢，一直跟大家讲说，我们可以这个涉水而过，有没有？它的广告片还拍给你看，哎，就现在不用广告了，它直接开车给你看啊，直接跟它开整。但我跟各位讲哦，它这个它其实有限高，也就是说。它最多的涉水的水深只能大概一公尺，而且这个车主也算是蛮有 guts 的。为什么？它等于是在验证性能，搞不好如果说真的会到时候水淹进来，还可以跟比亚迪要求说，哎，给我搞个瓦起来，对不对？但我们讲，刚才这是车子，哎，还有另外一个更猛，更猛什么？大叔，中国大叔，中国大妈，举世闻名。你刚刚是开车子涉水，它不是，哎，你以为说雨雪你干嘛？它是淹水嘛？它在游泳嘛？不是啦，你得骑奥多麦，全面下市几台奥多麦，你得骑车。哎，对对对，他可能觉得自己不是仰望 U 8、哦、化成一部车，哎，对对对，他是俯卧 U 8、啊、就是一个大叔，然后骑着机车就这样在水里面涉水而过。但比起这两个都是大陆国产的东西，一个是机车，一个是电动车，有人呢开着进口的凯迪拉克就没有那么幸运了。为什么？各位你仔细看哦，一边开着豪华名车凯迪拉克，就另外一只手就拿着水杯不断的在接水，等于是外面下大雨，里面下小雨。而与此同时，在广东同样有一名男子呢，也因为受困在河道里面，而他开的这一次不是车子，叫做什么？挖土机。用挖土机，各位你看，他吊挂一个绳索，然后呢赶紧的把这个男子让他用绑在手的方式拉上来，才得以得救。今天我们给大家来看到的极端天气之下，过去72小时，中南部的朋友真的是吃苦了。高雄、台南，今天是嘉义的新港奉天宫水淹成河。说到了极端的天气，再来看这个画面，你看得出这是哪里吗？这是沙漠，哎，新疆的塔克拉玛干沙漠居然出现了洪灾，一个地球两个世界，水神在亚洲，火神在欧洲。你能不能想象，在如此高纬度凉爽的芬兰，它居然出现了半世纪来最大的野火，又热又干啊！就像我觉得这真的就是水深火热，但极端气候造成了这样的一个现象啊！你说土耳其，观众朋友，如果你有去玩过的话，你就知道这个国家它是属于温带地中海型气候，是它纬度也比台湾来得更北方。对，可是你最近会发现土耳其它热到爆，画面当中就是因为它太热，热到它就烧起来了。这土耳其的7月28号上礼拜出现了49.1度，哎，你有没有听错啊？49度啊，再一度就50度。结果好，你现在看到这个画面，你当然看到了很多空中的这个消防救援，或者是地面上的消防员，还有民众在逃命。可是你会觉得这个地方看起来景色很优美，而且又在海边，没错，度假胜地。真是灾难的现场，这个简直像是电影《明天过后》那一幕，就给你看到整个地球跟你想的不一样了。朋友们，你看这画面哦，你看到前面有好多的游客在逃命，是，然后你看到空中有那个我们讲的那个空中洒水在抢救，然后后面烧的好像我们说的这个明天那个我们讲的那个2012的那种场景，那排是什么？爱琴海附近的度假饭店，然后还有那个观光客啊，站在那边发愣了，愣住了。他心想：我前一刻，我们可能还在饭店里面游泳；后一刻，整个后面的森林就烧起来了。为什么原因呢？因为刚刚我跟大家讲了，49.1度的高温，大概就是土耳其啊这几十年来都没出现过的情形。第二个呢，因为爱琴海它度假胜地那边，它聚集了很多的人，那他们要逃命，逃命也非常的困难。都是用船来接，是，然后一个这样子把他们给接走。很不幸的，4名旅客当场丧命哦，2名消防人员当场丧命。我来这里度假，居然变成了命丧之地。4天之内，这个火让土耳其98处烽火连天。我觉得本来我们这样子看，那你说土耳其热，希腊热，那旁边的南意、意大利南部可能也热，不就是极端？他就给你来很多水，不是火，是水。来，我们来看看，在南意的南，就意大利南部有个叫科莫湖的附近，他在27号的时候，你看都是27、28号，一场暴雨就湖水就暴涨，湖水暴涨就引出什么？就山洪爆发。你看那个土石流就把他当地的那个城市全部就泡在了那个土石流当中。那因为我们刚才说的意大利就在那附近，
所以你会发现怎么平平一条线画下来，旁边的希腊热的刚刚什么港湾，意大利却是洪水逼人呐、啊。对，要么又热又干，对，要么就是洪水猛兽般的将城镇给吞没。我们给大家来看到一个想都没有想到的这个地方，在高纬度的芬兰，再热的天气应该是凉爽避暑的地方，宜人居吧。没有想到这个地方野火，火蛇也伸进来了。对，你说的北欧五国之一的芬兰，那更是想到的都是冰天雪地。可是你现在看到的一样也是森林大火。你知道芬兰呢？他们现在夏天跟我们一样，北半球是夏天，但它的夏季异常的炎热，所以导致它的西北部森林山谷发生了是近50多年来，就半世纪以来最严重的森林大火。当然，这种国家它天寒地冻的，坦白讲，你要它看到森林大火，真的是很难得一见。所以它现在50多年来这样的一个，那原因是什么？300多公顷土地被烧掉掉，5天内就不见，那是原因是什么？各位，就是我们所说的，他现在要花一个礼拜才能够把这个火完全扑灭。我坦白说，因为他们可能很少遇过这样的状况，他们可能也有点措手不及。那是什么？极端气候造成的。好，那再往北边呢，俊相，应该就是格陵兰。已经要到北极了，你还要去哪里呀？格陵兰的冰帽也因为太热，你现在看到了这些格陵兰的冰帽，他们出现了什么样的状况呢？是，就是它比平常均温高了10度，所以导致它的冰盖，我们英文叫 ice sheet， 好，比平常多10度，多1度就很严重了，多10度就大规模融化。中国带我们看到了火神在欧洲，水神呢？就在我们眼皮子底下，在亚洲来看到，在中国大陆居然出现了这一幕，简直是河南郑州噩梦的重演。这在哪里？这在广州。哎，刚刚看到极端的冰与火之歌，我现在带大家来看邻近的中国大陆，广州，广州的21号线神州站出现了日前仿佛河南郑州5号线地下铁的翻版。什么事情呢？我直接引用当时搭乘地下铁民众的说辞，他说：“洪水追着我跑，要我命。”哇，他说洪水追着他来，因为当时列车进站，或者是在列车，在我们讲在地下铁等候车的民众，他说那个水来的是顷刻之间，又急又快。我们常说洪水如猛兽，你看那个画面，我们还用慢动作放给你看，不然我们没办法瞬间去捕捉它涌进来的那个恐怖哦。那这些水，那当然是来自于暴雨，暴雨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的水啊。那但是广州现在怎么会下这么大的暴雨呢？你自己河南郑州，你还可以说是台风外围环流影响，那现在到底又是什么原因？一下以前就像，说实话，我们很少听到中国大陆的地铁站会被淹没的，然后呢，一些乘客会被洪水追着跑的。但现在随便一下，地铁站就通通付之一炬，就通通被淹到完全看不到。短短不到2个星期，先是河南郑州，现在又变成广州。观众朋友，我们来看到广州刚刚只是地下室看不到的，已经到 B5、B6 这么深的地方。对，对你再到地面上来看，更可怕。来，这个是广州的市区哦，你会发现他们现在变成了水乡泽国，低洼的地区则看到了小瀑布。你晓不晓得广州的高速公路有民众讲，他们开车开过去，那水深可以变得像开车像开船。好，我们来看这个画面哈。综合我再讲一次哦，刚刚你看到从市区到他们的低洼地区，可能比较是地下室的地区，再到高比较高的高速公路的高架桥，一样无一幸免，都是水，开车如开船，是目前广州雷雨暴雨的写照。路上行舟，我们现在活生生在眼前。接下来，中华带我们去这个现场，请大家深呼吸一下。真的，今天我抓到了这一段画面，要好好跟观众朋友来讲，到底我们地球怎么了？这个地方，坦白说，那就一定是干，以干为名，塔克拉玛干沙漠位于新疆，你看多干呐、啊。都是沙漠，好像还看到了黄澄澄的沙子啊，感觉还看到了龟裂的痕迹，对不对？你印象中是这样吗？是。观众朋友，你再看仔细一点，
那不是皲裂的塔克拉玛干沙漠，那不是沙吗？那是泥流。天哪，那是因为塔克拉玛干沙漠淹大水，碰到了沙，变成了黄色的泥流。直到你靠近看到了水波纹，我刚发现那真的是水耶。巨象，我刚刚还跟制作单位人在讲，这种在我们从小念地理是绝对不会想到塔克拉玛干沙漠有这么一天。好，为何？来，我们边看这耸动的画面的同时，告诉你原因。这都是水耶，我的老天！其实啊，塔克拉玛干沙漠本来多少也是会有水，因为天山山脉遇夏天高温融水下来会有雪水。对，但是它这时候刚好一样极端气候，造成暴雨加雪水两个一加成的效果，下面就全部塔克拉玛干沙漠就汪洋一片，淹多大？300多平方公里。为什么我们讲洪水猛兽，这就是了。对，为什么我们讲洪水猛兽？到孟加来看看这一票离苦离家非常辛苦颠沛流离的难民，逃过了政治的洪水猛兽，现在真的奔赴了另外一个洪水猛兽了。虽然国际上比较少聚焦在孟加拉这个国家，但我今天想讲它是因为它有一个很特殊的事情。你会发现洪水猛兽真的不是只是说心酸的，你要看到它造成的灾难。孟加拉有一些难民叫做罗兴亚难民，当然就是因为他们政治的因素造成有这样的一个难民。但是这一场洪水暴雨哪边不下，就偏偏下在偏偏爆发在我说的罗兴亚难民的收容区。你知道有多夸张吗？俊相，80万的罗兴亚难民营在这边，有2500个庇护所全毁，导致了有12000名的难民，数字还在持续增加，无家可归。他们本来就无家可归，被收容在这边，你现在还要让，还加上 COVID-19 的疫情，所以孟加拉现在已经紧急向联合国来求助，难民署已经出发去救人了。好，那你看完了孟加拉这个国家，一样带你去看一个比较少聚焦的，叫做阿富汗。阿富汗这个国家，它在中亚的内陆地区，它很穷，它很动荡，它很动乱。它的首都喀布尔呢，最近在北方200公里处出现了一件，也是让大家觉得遗憾，怎么政治会导致天灾救灾的困难？就是你现在看到山洪爆发，这我不多说，大家都知道了。山洪爆发导致当地有300多户的家庭通通流离失所，但政府却说他只能眼睁睁看着这样子家破人亡，他不去救。你知道原因吗？因为政府说当地哪边不下，刚好下在了塔利班武装分子控制的区域，死对头。对，所以我没办法继续救。极端气候再加上很多国家内极端的元素，导致了有些人陷于水深火热之中，无法受救。凛冬降临之时，我们看到了俄乌战场，乌军好不容易一步一步把俄军逐出乌克兰，现在他们却面临了比核武更致命的危机，那就是低温缺电。今天我们从一段卫星影像来看，乌克兰正陷入暗黑悲惨的世界，而当气候乱了分寸，一个让全球担心的大危机现在要爆发了吗？其实你刚刚看到那个画面上面啊，一些医生啊拿着这个手电筒在那里照，你知道吗？大家会觉得说，哎，为什么要用这个方式？其实啊，就是因为啊，俄罗斯不断地用飞弹去攻击这个所谓乌克兰，那导致它整个供电系统遇到很大的困难。那你说医院当然是有紧急发电的系统，但是你必须要让机器能够正常维持运作的时候，那你只要把那个什么手术灯啊那些东西啊都关掉。为什么要节省电力给你画面上面看到这些来作为使用？所以才会有刚刚这种医护人员还要拿个灯啊在那里照。那这个其实就是现在乌克兰整个真实非常那个悲惨的一个情况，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光用这张所谓的 NASA 的空拍图给各位看，其实啊，你看到这个，其实在晚上里面啊，从高空上面拍下，理论上来讲，你看像 Russia 这边，它这边有灯光啊，其他地方也都有零星的灯光，但是你可以看到在乌克兰这边居然是漆黑一片啊！所以你看旁边的白色的点点，甚至这个地方应该是莫斯科，是最热闹的地方，亮点密度更高。
这个地方暗成一片，你不讲我还以为这是北韩呢。那你知道我们其实曾经有过讲过说，这个经济指数里面啊，从夜间的时候你的灯火通明就可以看出来哦，这个城市的经济状况。那如果你在晚上的时候是这样一片漆黑，那就代表你其实所有的活动通都是终止了，你知道？所以这对乌克兰民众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梦魇。为什么？因为你不是只有说一般生活受到影响，你看像刚刚那种开刀的那种情况，你怎么办？再包含到什么？你知道吗？不只是说，哎，你刚看到这个医生啊，在那里啊摸黑，在那里进行心脏手术，甚至啊，因为他不断的炮击，还有矿工啊，他们之前就在矿那个，你知道挖矿其实都是往地下深入里面去嘛。那所以呢，它其实所有的轨道啊，它那个部分其实都要用电，因为它有电灯啊。那你车子啊，很多地方维生系统都要用电，就没有想到，因为你俄罗斯不断的炮击它，它居然导致啊有一个矿场里面有3000个矿工被困在矿坑底下。这个时间点多敏感，观众朋友，就是我们先前为大家聚焦过的基辅大轰炸，是一天5-600枚的这个炮弹往那个地方砸的时候，下面有多少人底下还在挖矿，一时之间没电。所以你看它的地面上跟地面下，这种其实真的非常可怕。还好是这些3000名的这个矿工到隔天早上的时候是脱困了，因为它的电力啊陆陆续续会有时候有供应，赶快把人给拉出啊。所以我们就讲到现在这种所谓悲惨的情况，如果再遇到说什么遇到气候变化的时候，我跟你讲，哎，现在真的全球都很担心这种事情啊。那我们一回来看哦，其实像以美国纽约来讲，美国纽约啊，居然在现在的时候发布啊一个紧急状态，就像你画面上面所看到，哎，积雪啊，居然下成这个样，而且呢，你如果是一般积那个下雪啊，你就正常这样下，其实民众都有一个应急的时间。但是纽约州现在遇到的一个状况是，它是突然啊遭遇到这种所谓的暴风雪的侵袭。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哎，那不是经过一两个月慢慢下下，你看那个积雪的高度积到什么程度？像它在这个所谓水牛城的这个地方啊，它的高积雪的这个高度已经到了1.67公尺啊，1.67米是我们差不多耳朵再上去一点点的，那么高啊，那就几乎就是把人给淹掉了，你知道吗？所以你可以看到在画面上面，哎，你看现在这些这个马啊或者什么的，哎，他们在雪地里面要走，其实都很痛苦，而且再来就是说，因为这个雪才刚下，所以他还有办法在这里面走出来。那你如果积越下越久的时候，那个雪一直往下压下去的时候，变得扎实，我跟你就完全没办法动。所以大家觉得很奇怪，说怎么会在纽约这个地方，还是水牛城地方，形成这么严重的这样的一个暴风雪？后来他们就有专家讲说啊，这个事情啊，这也没有办法，因为什么？他们产生了一个湖泊效应啊。什么是湖泊效应？好，就应该是这样说，就你在画面上面看到了啊，其实就是说，如果你是在一个湖泊的这个上空，因为湖泊基本上啊，它的温度是比较好温。因为你下面有水，它是温暖的。那如果上面有一个冷空气突然进来，而且大量笼罩的时候，那你下面的温暖跟上面的冷呢，就会形成交互的一个作用。那你想想看，温暖的东西，水汽一上去之后，上去完了之后，立刻遇到冷就凝结。对，那如果再加上一些气流的变化的时候，冷空气就会让它产生这个所谓的湖泊效应，那这种冲突会让什么？会让它的气流变得非常快速的在运动，那就造成了它这个天气的不稳定啊！而且不只是在这个所谓的纽约州，你看在北加州这边一样是今年的第一场暴风雪，而且你看这些暴风雪都是来得又快又急啊！它居然24小时不到啊，积雪就达到了12英寸。加州，哎，北加州，我们今年还在关注它夏天下不到几滴雨，整个湖泊慢慢慢慢，整个干涸见底。冬天一凛冬降临，说暴雪就来暴雪。欸，所以你看了24小时不到，我们刚刚讲说积雪达到12英寸，很多人，因为我们在台湾啊，大家对12英寸大概没什么概念。那你一定背过一码等于3尺，一尺等于12寸，一寸等于2.54公分嘛。所以你看12寸这样一下下来的时候，欸，那个积雪其实老实讲非常厚，而且你看这么短的时间里面，它这个道路上面啊，它现在还可以再通行，但是你那车辆要走得非常非常慢。那你接下来如果再来的时候，它可能要把残雪车啊全部都开出啊，所以我们就发现到说，这种极地气候的这种状况，尤其这种所谓气候突变啊，其实对于民众的生活啊，不止产生影响，而且对于整个的地形啊，很有可能也会产生变化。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是在美国犹他州的这个盐滩啊。其实盐滩这个地方，很多人觉得说，哇，它的风景非常非常的漂亮，而且这里的地理景观也很特别。再加上什么，你知道吗？其实在这个地方啊，经常过去啊，很多人会发现到说，哎，我们不是有这个测试什么高速的这个什么赛车啊，或者什么火箭车啊？那测试点其实都在盐滩这个地方。为什么？你看它整个笔直雪白的这样一个平坦的地形啊。但问题是呢，在这一段时间里面啊，科学家发现到说，因为整个气候的变化，导致它在60年之内啊，它整个的地形其实变薄了1/3。
变薄了三分之一的概念是说，它这个本来是这个盐滩的厚度啊，其实都有固定在。那你如果变薄了之后怎么办？就代表你没有办法上面再承重，那没有办法再承受这个重量的时候，哎，你再稍微怎么样，它可能就崩解完了之后，这整个地方很有可能就因此而消失啊。乱了套的气候，如影随形的威胁，我们给大家来看到，放眼整个2022，太可怕了。夏天应该是多雨温暖的，结果等不到雨水，一片干涸。更触目惊心的地方在这个地方，沙特阿拉伯。到了冬天，照理讲应该是比较干冷的时候，是，居然暴雨成灾。而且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哎，我们如果没有这个车子在走的时候，你会想说啊，它就是那个水在动。但是你现在就发现到，它水不止在动，而且那个力量之大，连那车子都被这样推着走。那这个出现在沙特阿拉伯这件事情，我跟你讲，当地民众也是一头雾水，因为之前他们才干旱，你知道吗？那结果干旱的时候呢，他的国王就讲说，哎，这个干旱太严重，大家都不下雨，那我们真的是要生活，所以他就呼吁全国啊，说，哎，来那各地啊，我们就举办祈雨的这样一个仪式。那我讲真的，这种东西你不能讲说人定胜天，但你最少就是一个仪式，就希望尽人事嘛。对，结果没有想到，哎，不知道是因为大家太尽力了，还是怎样，居然感动了上天了、啊。哇，法力无边，就开始下雨了。是，那问题是那个上天你也太感动了吧？那个雨一下下太多了之后，就形成画面上面这样。这个画面谁能想象？居然是冬天的沙国的画面的新闻的现场，哎，冬天不是雨季，真正的雨季你不给我几滴雨水，结果这个时候冬天该干该冷的时候，居然这方情境。所以我刚刚就讲，这是之前，因为半个月之前跟半个月之后，前面没雨，后面已经到做多少注意啊？对。所以呢，其实它这个大雨这样下来之后，目前造成最少两个人丧命啊。但问题就回来，你知道，那这个大雨这样子弄，还要再走多久啊？很多人就发现到说，其实现在对于这个全世界来讲，洪灾啊，也就是下大雨的这件事情啊，很有可能会造成啊非常大的一个灾害。为什么？我们来看看意大利半岛这里。意大利半岛这里，哎，居然一样哎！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整个是土石流。那其实以伊斯基亚岛的这个地方哦，在过去其实过去我们就讲说，每一次的这个气候里面啊，我几月降雨啊，或者什么都是有固定。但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这个像战争炸过一样，你看那车子整个都埋在那个土里面，那代表什么？它其实啊，本来这个地方是个道路，但是从上方的那个整个土石啊，全部都这样一起冲刷下。所以这一次呢，暴雨引发了这个土石流，导致八个人死亡啊，13个人失踪，所以很多人就觉得说，哎，你今天天气，老实讲，你要干旱就干旱，要下雨就下雨。啊，我接下来可能会影响了，还有什么最基本的农作物跟人都会产生影响啊。这就是今天我们带大家看到，到了冬天，整个极端天气走到这个地方，我们给大家看到全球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乱了套的时候，快过年了，大家是不是送礼送樱桃？今年情况不一样了，所以我们就看到，其实各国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大家都想尽办法要处理。你知道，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是在南澳这里。那其实南澳这里啊，其实它的樱桃啊是非常非常盛产的。那这个盛产的情况呢，哎，以前呢我们都讲说，现在应该是它的这个樱桃的产季，对，就没有想到啊，因为它这个大雨来的这个时间啊，那你的这个水量的多少，其实也会影响它整个樱桃的这个种植跟它的收获的情形。结果现在就很麻烦，你知道，因为它的雨太多，导致它的樱桃没有办法成熟。那你的采摘的季节呢，就因此要往后推。那可是你往后推的时候呢，因为过去我们是讲供需哦，都是透过这个长期以来之后，大家养成一种习惯。可是我应该这个季节应该要大量上市的时候，我今天货少，可是市场的需求并没有减少的时候，它就会产生什么？产生供需不平衡。所以现在看起来很有可能会变成，就是说，哎，那我是不是要涨价？因为我的量太少。那等到我今天到这个东西大打出的时候，就我盛产的时候，可是我需求已经没有的时候，我的价格是不是就会再往下掉下来？另外一个让全世界为之严阵以待的是什么？咖啡，你早晚喝一杯咖啡吧。巴西是全球最大的咖啡出产的国家，现在居然告诉你巴西咖啡可能天气乱了套之后，以后会喝不到，有这么严重啊？其实我们现在讲所有的农产品啊，它就是因为这些地区有适合它生长的气候，所以才会大规模在这里种植。那以巴西这边，因为它连续3年出现反声音的现象，那这个最可怕的就是说，哎，我在我产季的时候，要么水太多，要么水太少，是，所以每次导致我的这个所谓的农作物的收成都出现这个问题。那比如说以圣保罗州
的这个所谓咖啡小镇来说，你在画面上面看到，他们本来固定都是这个时间在出货，结果没有想到呢，原先预计收货量应该有14000吨左右，结果现在按照过去的往年来看，居然不到10000吨，也就是呢，它整个的收成呢，大概减少了1/3强。那你减少这个三分之一的时候，对于当地的民众来讲，第一个啊，我今天收获少是一件事，第二个，我收获进来的东西，我的品质可能不好，那我品质不好的时候，我要怎么卖出去呢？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